他是美国历史上最残忍的医生，竟然将33位病人杀死弄残，还敢逍遥法外，让人很难想象这是由真实故事改编。同行看了都不知道从何说起。紧接上一集，邓琦被举报后只能临时行医资质，如果继续行医，必须有患者主动找你才可以。随后写下名单，自信满满的打给曾经的患者。第一个不行，紧接着第二个、第三个，他们都不敢来。一筹莫展之时，一辆皮卡向医院驶来。邓琦看见有点害怕，连忙溜进医院换好白大褂。得知是过来就医，邓琦一眼就看出肩颈有问题，这让患者更加相信他。拿出手机声称自己在医生推荐网找到的。邓琦高兴地给他安排了一场颈椎融合术。另一边，院长跟科比来到检察院举报邓琦，检察官安排大美彻底调查这件案子，根据病历本挨家挨户访问手术经过。大美很快有了线索，并希望去法庭上作证。曾经的同学胖子找到邓琦，声称自己脖子急需动手术，邓琦毫不犹豫地答应了他。第二天就给他安排了手术。不难想象，邓琦依旧没有按照胖子的需求来治疗，而是把胖子下半辈子整废了。没过多久，警方找到邓琦，带回了警局，爸爸也闻声赶来。That's funny because the bond hearing was your fuck up. I could be out there with my son right now and not begging for visits from a cage. You are the goddamn reason I am in this hellhole. 责怪爸爸无能把自己救出去。在法庭上，每位受害者和家属说出了手术全过程。原本一个很小的手术2个小时完成，结果花了4个小时。醒来简直就是一场噩梦，疼痛难忍，全身上插满管子。最后在2017年2月20日，因邓琦被判虐待老人罪成立，处以终身监禁。2045年前不得保释，那年他将74岁。这么自信优秀的医生，可惜走错方向，提前结束了自己的人生。